今天的天气非常的棒，我带大家去奈良看烧山。奈良的烧山是1年1次，现场会放烟花。我们今天带了一个黑丝长腿小姐姐，就是旁边这个小姐姐，然后一起去奈良看烧山。现在我们在赶往奈良的路上，就是他往山下看很多房子，我记得旁边是樱花来的，樱花这边很多樱花。小姐姐大概长这样，但是我们都给她打上码。现在我们到奈良了，然后奈良今天从中午开始就有比赛，什么抛鹿饼的比赛，没上车，基本上大家还没抛呢，鹿都跑光了。这里有个小柴犬，还挺可爱的，好像是摊主的主人养的小柴犬，但是品相一般般，应该这个摊儿的主人。来，冲我摆一个，随便摆。耶，等会儿。可以。不过它这个是循环的，一般就是你坐一圈还能回来。这边好多车全循环了。由于来得太早，现在祭典什么的都还没开始，我们只有在旁边的星巴克喝点东西。现在人还不是特别多，然后我们在星巴克大概等了2-3个小时，因为这个烧山是下午到晚上才开始。星巴克的小姐姐长得一般般但是人还是很热情很有礼貌的。我们就随便点了一个抹茶，然后再点了一杯梅子咖啡。はい、店内。可以。差不多等了5分钟就可以拿到自己的饮料了。这黄头发的小姐姐还行吧，挺可爱的。主要我们今天来太早，只能在星巴克坐着等。然后到下午的时候，就是接近快烧山的时候，这个星巴克已经爆满，大家都在抢座位，就等着座位，这那的都站在别人空桌或者快喝完的旁边在抢。还好我们来得早，所以说现在很多空位。现在下午阳光挺大的，我们给这个黑丝妹妹在星巴克拍照。因为奈良这个地方全是树，外面就跟大森林似的，稍微有细一点，拍照也不好看，所以还不如在星巴克里面，好看，找光线拍照，可能还比较漂亮。非常可爱，但是这里有点阴阳失调，我们来逆光。显得腿特长。妹妹这个腿长有1.8米呀，真的是非常的直，非常的长，然后不是很瘦，肉肉的，挺好的。我手边白衣服的日本小哥一直在看，哈哈。OK 的话，就这个角度来，我们来这个，往这边点，往这边。好 ，OK， 好。我们现在拍一些透过玻璃的角度，我用自动对焦来对，朦胧胧的感觉。然后在星巴克坐了2个小时左右，差不多那个烧火快开始了，我们就去春日大社。春日大社走了1公里左右，去看那个烧火的祭典。然后我们就在春日大社里问当地的安保人员，让妹妹日语比较好，让她来问。今やってるのは飛び火の
安保大叔跟我们说祭典已经开始了，在下面那个火种已经拿下去了。我心想这玩意儿不声不响的就拿下去了，那我们现在只有白跑上山了，又得往山下赶，又是1公里路。もう始まってて、この時間だとちょっと今やってるかどうかわかんないんだけど、結局場所はそこ。走吧。就那里。得往上走了。他说他现在到哪块了不知道，但是咱们顺着那条道过去就能看到。就这条。就顺着那个表参道下去，对。已经走了。已经开始了。哦，果然是悄无声息。你就说，感觉好像不是在这块儿，它没声儿。已经45了嘛，那肯定就已经开始了。对。 5월 대본을 봤을 때 1월 27일 날 거기에서 저기 너네가 큰 데다가 现在到山下了，然后这边的仪式都已经开始了，很多人都提前站好了位置，就是穿的比较古代一点的服装，应该这个仪式进行了好多年吧。到了晚上一抬头，这个天空中的晚霞也挺漂亮的，红红的一片。有时候在这边会出现紫色的天空，就是紫色的一片天，很奇怪。那我先买这个。要排队。来到这里。你去买你的，要不然好。等会儿我去找你。抽屉里抽纸，这个妹妹不爱吃肉，然后我爱吃肉，我就买的是烤牛舌，还有五花肉。我记得前几年祭典上串都600日元一串肉。现在都涨到700、800日元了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物价涨得太快了。在这儿整个摊儿，这个祭典卖一天还挺赚钱的。但是呢，奈良这地方每年也就这么几个祭典。天快黑了，烧山快开始了，我们就赶紧得去找个位置站着了。但是这个奈良烧山位置比较好抢，大家明年来的时候可以不用来太早。我给大家看看我以前拍的花火大会，因为以前我经常去各种特别美的花火大会，就是全日本前几的。像奈良这个烧山的花火大会就实在是太小型了，但是呢也值得可以看看凑凑热闹。所以大家可以关注我一下，今年夏季7、8月份，我也想带大家看很多日本前几的排名第1、第2、第3的花火大会。谢谢大家的关注。
誰かとまた恋に落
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大家可以一键3连支持一下我这个新的 UP 主，谢谢大家。